哪个？那个？那个？哪个？那个？这是做的什么呀？这是？不是？这个鸡蛋咋这么碎呀、啊？坏蛋？坏鸡？坏鸡蛋吗？这是？鸡蛋咋这么碎啊？不整装呢？整的都没有食欲了呢？怎么？哎，这没有食欲的原因是因为是啥？你的？缺少了？是那的事儿吗？这鸡蛋太碎了，就是。哎呀，就要这样式的，好喝。 这啥呀？这是那海带汤，宝宝们啊，打了个打了个鸡蛋，这个鸡蛋打散了，宝宝们就是。对，这个鸡蛋就是下去的时候太热，这咕噜时间太长了，咕噜咕噜，它那个鸡蛋花就咕噜出来了。你这个解释真……你煮方便面的时候，那个鸡蛋不咕噜咕噜，那个花就咕噜出来了。咱别看鸡蛋了，好不好？咱就看这个裙带菜就行哈、啊。咱们要卖裙带菜哈、啊。是不是怀孕了？没有怀孕啊。 哎呦我的妈！怎么没心情卖了，整这个样子，我我还不咸，没放盐吗？换、嗯、厨师了吗？咱是，咱以前这这玩意做多好吃啊！这家这这估计是新厨师做的。嗯，没有咸味，但是很鲜亮。炸一个不行吗？别卖了。啊，这有凉条的啊！你给它把肉端走，把肉端走。 给我喝呗，喝点。啊，吃这个吧。<的>看见都没食欲，是凉调的吧？啊，这个叫凉调的那个裙带菜哈、啊。刚才是那个做的蛋花汤，那个裙带菜蛋花汤没做好啊，那个咱就不不管那个了啊。咱主要是卖裙带菜，因为鸡蛋打散了，有点影响影响那个食欲了哈、啊，影响食欲了啊。<对>凉拌的有食欲对吧？这个凉拌的。有嗯。嗯 哇，这、哎、个慢了，好吃，好吃、啊，嗯，海带很脆很嫩，嗯，很脆很嫩的裙带菜有没有爱吃的？爱吃裙带菜哈，它不是海带，裙带菜比海带的营养价值更高一些哈。嗯、平常可以炖汤，海带汤也可以调凉菜，也可以涮火锅都可以啊。嗯、盐渍裙带菜宝，宝们就是这个样子的，盐制的，也就是说你这上面带盐，你的盐得占多少？盐占一斤。 它总重量的话是，五斤，总重量是五斤，然后去掉盐的净重的话，大概是四斤左右，大概是四斤左右哈，不能说保证，反正是就是四斤左右吧，宝宝们啊，去掉盐是四斤左右。有的人说了，那为什么要带盐呢？直接没有盐多好？没有盐，你盐是最好的保鲜剂哈，宝宝们，如果没有盐的话，会给你加添加剂，什么防腐剂的什么的啊。 盐是最好的保鲜剂，上面有盐，你就不用加添加剂什么玩意的，就不用加了。回到家洗一洗，啊，洗洗泡泡，洗洗泡泡，把盐洗掉，洗掉了之后哈、啊，直接涮火锅，或者是拌凉菜，或者是这个就是就是做个蛋花汤，煮煮煮火锅，煮火锅汤都可以啊，都可以，宝宝们。然后它现在是没有支棱起来的，如果洗干净洗掉盐之后，它的叶子会支棱起来，很漂亮啊，而且很嫩，很嫩，宝宝们啊，来，线下去买这种裙带菜哈、啊。 多少钱？有对比价吗？十八块八一斤，超市里面去可以可以看一下，宝宝们，十八块八一斤也是带盐的，<对>带着盐十八块八一斤，咱们也是带着盐，五斤带着盐是五斤，去掉盐是四斤左右啊。来，呃，线下买的话有呃十八块八一斤，五斤,斤多少钱？五斤得小一百块钱，是不是八十块钱是吧？今天不要啊！来，今天所有想要的咱十八块八。 线下十八块八买一斤，咱十八块八买五斤，带着盐是五斤，不不是烂的啊，烂的直接包包赔哈、啊，宝宝们赔付啊。来，十八块八带着盐五斤，去掉盐是四斤左右。今天所有想要的啊，十八块八也不要你的，直接改价十六块九。来一号链接，一号链接你看价，双击拍。有洗好的吗？嗯，可以放，这个要放冰箱冷冻的啊，要放冰箱冷冻，吃的时候拿出来。 放水里泡一泡，洗一洗，泡一泡，洗一洗，把盐渍取掉，洗掉之后啊，拌凉菜，或者是涮火锅，或者是煲汤都可以啊，都可以。它的营养裙带菜的营养价值比其实比海带营养价值还要高一些，而且比海带它要更嫩一些哈，<对>要更嫩一些，更适合煲汤或者是调凉菜哈，更适合煲汤调凉菜。你拿煮个火锅，包个包子，包个饺子都是可以的吧，宝们，嗯，咱这个是经过买回去之后三洗三泡，它的泡。 是一点五倍，宝宝们。三洗，不三泡之后，你看嘛，它刚才是那个样子，现在泡完泡泡开之后，它的叶子就会滋润起来，就是这样的。你泡干，你把盐洗掉之后，直接吃都可以啊，它很嫩，<对>嗯。你现在没有了。再加一串。你现在加好了，可以拍了。给力，这、就是没泡开的样子，泡泡发率在一点五倍，宝宝们，四斤的话能泡个，嗯。别管。 别,别,别管，别别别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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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为你这个不确定哈，嗯、有的人泡发的开，有的人泡发的不开，你不不不确定能泡发多少，讲严谨一点，咱就不讲啊。来<对>，两天单没有了。弟，这煮火锅特别好吃，直接洗干净就可以直接吃。十、嗯、十六块九哈，一箱，一箱是。 四斤，嗯，不是五斤，一箱是五斤，带着盐是五斤。如果你真要盐的话，大概是四斤左右，十六块九。一号链接再加五百单，五百单加好了可以拍了。给给<他>直接吃都好吃，我觉得。这凉调的真的好好吃。嗯。天热了，不知道吃啥，就点这个。嗯。冬天涮火锅，夏天调凉菜都可以啊。是呀。嗯。跟他 用它煮个汤也可以，宝宝们。六块钱。六块钱，小宝。你吃了两碗，那可以拍了，感谢<练>。<练>放冰箱冷冻哈，放冰箱冷冻。一拍感谢嘛。嗯。嗯 鸡爪过了吗？下一个鸡爪来，下一个鸡爪啊！下一个给你带啊，宝宝们，好不好？好。还有样品吗？这个，还有几个样品？嗯,嗯，还有好多。对。这么多样品，吃不完了一天。 嗯、他一天给你留留十个，一天给你留十个，留十个。嗯，五个打底，十个开外，是一天一个。今天用完、啊，明天用，明天就连续不断用，就是用。太多了，别再要这么多，吃不完了、啊，都是。吃不完了，我今天。嗯。好吃、啊。既然样品那么多的话，咱就切一个、嗯。他给你五个打底。 吧，慢点吃，好嘞，爸爸。咱这个千层哈，宝宝们，双拼的，看到没有？打开之后，它是一半晕，呀，这个冻着呢，怎么都冻着呢？都是啊，我真服了，冻上了？怎么都给冻上了？哎呀，哎呦我真的。 真不是我事儿多，宝宝们，你说冻着了我咋吃啊？牙都崩掉了都，这玩意儿不能冰冻，不能冷冻，啊。因为冰箱太太小了，保鲜放不开了，<对>它放冰箱冷冻了。<对>是吧？哦、它是一个双拼千层，一个是巧克力的，一个是芋泥的，中间有这个隔开啊，中间有有这个隔层隔开，防止它串味儿哈。不是现做的吗？是现做现发的，做做完之后然后给你发，嗯。嗯 做完之后给你发的啊，它到货之后呢，就是我们到货之后啊，因为我们保鲜柜有的放不开了，其实冰箱就那么点点，他就放冷冻柜了啊。样品太多了，发样品放的太多了，有再说我们一休息，我们一休息，他们一天发好几个，一天发好几个，休息他也发，他也不知道我们哪天休息，厂家就给我发，多了就放不开了，就放冰箱冷冻了啊，宝宝们，你们收到不会是冻着的啊，你们收到可以直接吃，就是这样软软的、啊，宝宝们啊，一半是芋泥，一半是巧克力啊，芋泥的话是荔浦芋头，扁皮不添加一滴。 软软的贼好吃，入口是很丝滑的，而且芋泥千层的话很适合减脂期间去吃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低脂肪高饱腹，宝宝们啊，低脂低卡低热量，啊，饱腹感又强，代餐都可以去吃这个芋泥千层，三甜甜啊。然后巧克力千层的话，宝宝们，巧克力千层会甜一些哈，里面还带榛子大颗粒。然后的话就是可可脂，不是代可可脂啊，入口非常的丝滑，包浆的宝宝们看到没有，包浆的。 啊，然后也是动物奶油，两个全部都是动物奶油哈，这个真的很好吃，这个也就五分甜吧，这个甜一些，啊、都好吃。嗯，好吃，两个口味都好吃。对，一个千层，两个口味，一个千层可以吃到两种口味。线下去买一个这样的千层多少钱？得多少钱？得八十得，得不得七八十八九十的？咱直播间里四十九块九，今天不要，之前也卖过三十九块九，对不对？对，三十九块九毛钱，今天也不要。 三十四块九毛钱，也不要。<是>所有想要的直接开价二十九块九、嗯，来一号链接上车。一号链接，开价三十八，啊、六六英寸，七百七百到七百五十克啊，<对>六英寸到七百到七百五十克，这个很好吃，感谢。真好搞。嗯。嗯 这个是让你花一样的价钱能吃到两种口味儿啊，嗯、宝宝们你们放心去吃。而且咱们这个采用都是动物奶油，芋头采用是利浦芋头，巧克力酱采用的是可可脂，不是代可可脂啊，宝宝们 <对 S 1> 放心去拍。饼皮儿不添加任何一滴水，不干不硬不噎 <对 S 1> 嗯，纯芋泥千层在二号小黄车，纯巧克力千层在三号小黄车。现做现发的，没有添加剂，顺丰京东空运冷冷链到你家，宝宝们。 嗯、两千五百单没有了，巧克力味很浓郁，可生子巧克力，不是代生子的。两千五百单没有了，再加五百单不讲了，宝贝，这品过掉了啊！我把它加好了，可以拍了。谁呀、嗯？不好吃。能拍的地区都能发，拍不了地区发不了。嗯。嗯 有的地区会加点运费哈、啊，宝宝们，嗯，别地区啊、嗯，个别地区，因为那个你巧克力种草是吧？这个巧克力真好吃，如果你想单独吃巧克力，可以拍四号链接啊。<的>衣服好看呀，抖音上买的，嗯，抖音上买的,、嗯、上买的啊。抖音挣钱，抖音花，啊。从头再回啊。 分享吧，咱们家鸡爪绝了吧？小玉卖了两三年的品了啊，三年了是吧？没吃够，反正他从从这个品刚上市的时候我就在卖，因为我在别的平台卖的，不是在这个平台哈。<对>你看，人家鸡爪，各顶各的哈，各大肥美宝们，各大肥美，嗯，都是一整个鸡爪一分为二的，一整个鸡爪一分为二。 去骨留筋，留下筋部脆骨掌中宝，吃起来非常的 Q 弹筋道，指甲盖也去的干干净净，去骨率达到百分之九十八，不会有硬骨头去去那个刺到你的牙啊。然后全部都是人工手工剔骨哈，人工手工剔骨，非常非常干净，不是泡发鸡爪，不是冷冻鸡爪，用的全部都是新鲜鸡爪制作而成的、啊。夏天天热哈、啊，直接倒出来，汤汁拌一拌黄瓜。 一道小凉菜哈，就是啊，对，配料表非常的干净哈，没有乱七八糟的添加剂、防腐剂，很好吃，QQ 弹弹。线下去买的话哈，四十九块七毛九买五百克一斤重，咱这是一桶一千克两斤的，一桶一千克两斤，四十九乘以二都得叫你九十多，今天不要九十多，不要八十多，不要七十多，不要六十多，直接改价。 你一桶一千克两斤四十九块九，来一号链接。来一号链接你开价，上去拍。再见。真好吃，大口吃肉不用手嘴，真爽，还不腥。嗯，一点都不腥，放心吃啊<对>、嗯。新鲜鸡爪吃爪而香，辣不辣？推荐中辣哈，辣一点的更好吃哈。现在天都热了，嗯。 放到冰箱里冷藏两小时，哎、拿出来吃，口感老佳了。而且开袋即食，你出啊，出去游玩啊，自己在家追剧啊，平时你喝个小八加一啊，招待亲朋好友，你都拿它整，有面又好吃。两千五百单没有了，再加五百单，我百单加好了给你发了，给店。我我你说没有的时候，你下架没？<下>啊？ 啊！取消。啊。啊你下了？啊、我都不信，我上面都没显示。就是，还有吗？有。现啊。嗯、啊。这样，现在你你想把它藏起来。啊、那意思不是直接就问号，拍不开像那样，这样、啊、卡，反应不过来。就是如果说再上班的话。但是现在可以拍呀、啊。你要就是说这种，反应不过来这吗？好。 三十多，到、嗯、现在一月一就可以拍嗯，嗯，三千张没有了，你说没有了，为什么上面还有？嗯。反应一会儿。嗯。反应一会儿。会儿嗯，他得反应一会儿是吧？啊、嗯。 来，啊、嗯，来、嗯哎，辛苦点吧，不讲了啊！一桶一千克，两斤，四十九块九，包邮到家啊！抽五侠记着。今天出来两百三，可以开了。再见。下一个是？再下一个。你、嗯、把那个肉拿来。 自己的工厂吗？不是的、啊。嗯。关注了，谢谢宝宝们的关注，感谢大家。小鱼每天是九点钟直播，喜欢小鱼留个关注啊。我先拿出来凉一凉，因为太烫了啊。 行，不用不用。来，给大家上个福利哈，洗脸巾，很多人都呃给那个啥充电，嗯、电手机没电，充下电哈，麦把麦拔了，宝宝们啊，上一个洗脸巾，宝宝们啊，现在应该没有人再用毛巾擦脸了吧？没有，是吧？毛巾全是。 螨虫和细细菌。再说现在应该没有人在用毛巾洗擦脸了吧？就洗完脸之后用毛巾擦脸，应该不会有人再用了吧？是不是？因为毛巾的话容易滋生细菌和螨虫哈，你再搭在你的卫生间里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它它真它有味儿。潮潮乎乎的啊，尤其是天一热，哎有味儿了都一擦脸，是不是？那你脸上容易长闭口，容易长粉刺的，是不是？那你真的你可以有没有想过啊？是你的毛巾不太干净。 如果你想干净的去擦脸的话，对不对？一次性的洗脸巾可以备起来，就是洗完脸之后用它去擦脸，它是干湿两用的啊，非常大，这一张挺大的哈，这一张是二十厘二，嗯，二二十厘米乘二十厘米是吧？二百乘二,二百就是。对，二十厘米乘二十厘米。二十厘米乘以二十厘米够用了哈，宝宝们。 啊，用毛巾擦脸？那你这毛巾别用了，擦脚吧，赶紧的，别用了。擦头擦,头擦,头擦脚吧，你别擦别擦脸了，那脸<对>多金贵。咱说实话，你用<的>你回头长粉粉粉刺，长闭口，你用多贵的化妆品都难以补救。咱从根源上就就就,就这这种玩意就就就,就不要发生，就就不要发生，就预防，对,对不对？是的。用这种啊，看见没有？它是一面是珍珠纹，一半一面是平纹，非常厚实。 非常非常厚实，不掉毛不掉絮，宝宝们，真的很好用，真的很好用，干湿两用。有的人说了，你这擦完脸之后就扔掉了，一次性的，有点浪费呀、啊。来，咱不浪费，咱擦完脸之后，咱可以擦擦桌子，擦完脸之后，你擦擦那个洗手台啊，都可以，婴幼儿可用啊，婴幼儿可用。来，一包是六十抽哈，哎，五十抽。 一包是五十抽左右，五十抽左右。线下去买的话，这一包得不得二十块钱？<对>这么大一包，是不是、啊、两包都得四十<了>，对吧？咱直播间里两包二十九块八，二十九块加二十九块八两包，今天拍下给你发三包，三包<八>再加一包，四<八>包，再加一包五包，还不够，再加一包六包。六包来一号链接，一号链接，开价三紧去拍。<那>拿瓶水来，拿个杯子，拿瓶水来啊，给它吸水性。谢谢嗯 给你们看一下吸水性哈，宝宝们。有的人说你这不吸水怎么办？还买这么多水了哈，不少了吧？别翻车了是不？<们>啊，翻车你都咋整？翻 <laughs> 车我也没办法你。 瞬吸，瞬吸，基本上是瞬吸宝的啊。吸水性，不好意思掉碗里了。呃，掉住。瞬吸，吸水性非常强，放心用啊。干湿两用，你小小朋友擦屁股、擦脸、擦手，不愿意洗脸、洗手了，是不是？是的。给他擦手，夏天了多给他擦一擦，是吧？玩具脏了给他擦，玩具都行的啊。大人洗脸，嗯，你你精致的居女还这玩意得备起来啊。不要用毛巾擦脸了，说实话啊，不要用毛巾。这玩意一斤多用。 你回家咱就说你白你晚上擦完脸你晾那儿，第二就是白天你擦完脸晾那儿，晚上回来当卸妆湿巾都是可以的。嗯，这边是清洁的，这边是有荧光剂可以啊,啊，没有荧光剂，它百分百百分百的植物纤维，没有添加任何的化学纤维，也没有荧光剂。 啊，你然后的话，那个小朋友、婴幼儿、大人都是可以用的，都是可以用的,的啊。线下买一包你得二十块钱包的，真的至,<少>至少得二十块钱，干湿两用的，而且这一包这大很大一包的，不是那种小包的<对>哈，不是那种小包的，很大一包，一包五十抽啊，而且很厚实的，不是那种溜薄的，有的那一溜薄的一扯，它的扯老远。那你看咱这不掉毛不掉屑，不掉毛不掉絮。掉血大大血线下买二十块钱一包，二十九块八也就买个。 一包半是不是、啊？咱直播间里二十九块八到手六包，来一号链接再加一千单。嗯、你给他加好了，给你拍了，给力！不讲话吧，宝宝们，二十九块八到手六包哈，一包是五十抽左右啊。 不是四件哈，那可以当试件用。对，你干湿两粒、嗯，该湿两用。啊。嗯、<哼>一包五十抽左右。赶紧吃吧，你赶紧吃吧，要不那个没出息的都吃完了。他看、嗯、<laughs> 你没出息的都吃完了。一会儿我先吃完了，你在这，你别走吧，啊，别走啊。你看看。 自家人，自家人，那可不，嗯、我最多自家人的、嗯，没有恶意，他们说话没有恶意的，就是，<呦>嗯，就像自家亲人一样。我妈妈也老说我，你看你那没出息的样，你还能不俩手不拿得疼。你看我我一般一般你要两个手这样吃哈。那、啊、你看你那没出息的样，两手抱着啃。<laughs> 我一说话还挺文文雅的，文雅。文文文文 <laughs> 我爸说我都，你这敢租了，真丧尸啊，红红的炫，都这么说我，你能不能好好？你瞅那肚囊子，敢租肚囊子了，往死炫呀你，红红的都，都这么说我，你我我爷还挺文雅，还说你没出息，我我爸都那么说我，<laughs> 我的<你>妈，<laughs> 所以我回家当我爸面，我从来都都不怎么吃，吃一两口没吃，<laughs> 要不我爸就盯着我，还炫耀。 你瞅瞅，都赶老母猪上食了似的，就这么说。嗯，到我回我爸。老母猪上谁啊，真儿。哎呀妈呀！哎，你给我充上电呗，没充上电啊？没充上。咋的呢？重新充一下。那没插上去咋的？不用，完了，马上要关机，我的妈！啊，完了啊，好了。好了，十四的嗯。好，充的及时，充的充不及时，幸亏看见，要不然又有关机了，不知道咋下播了呢，不知道多。 从未关注，从未错过，我的妈！不点关注，不点赞，啊，主打就是陪伴呗。<你>感谢啊！来，羊腿宝宝们，有没有收到货的？好不好吃啊？好吃啊！咱家羊腿哈、啊，来自于内蒙古锡林郭勒大草原，四到六个月的小羔羊，羊前腿腱子肉，宝宝们啊，就是这样的羊前腿。 不是羊后腿，羊前腿腱子肉，肉厚带骨髓，呃、肉肉厚带骨髓宝，宝宝们啊，骨头小带骨髓，肉贼香宝，宝宝们不腥不膻也不骚，回到家清炖红烧都可以啊，清炖红烧都可以。呃、它是去除淋巴等杂质，不打激素不注水，七十二小时排酸过的宝，宝宝们口感非常好，大家都知道内蒙羊不腥不膻也不骚，非常非常好吃，对不对？ <对>也是也也出了名的贵哈，宝贝们，线下买多少钱？两百多块钱买两斤，确实贵，咋这么贵啊？ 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，一百五十八两斤加两斤四斤，想不想要宝宝们？想要。一百五十八四斤，今天直播间拍摄的宝宝们给小鱼点关注。今天一百五十八再加一斤，到时候五斤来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你看价，双击据吧。给谢。收到货都是这种羊前腿腱子肉，都是整条腿啊，都是这种整条腿给你切成一段一段的，回到家清炖红烧都可以啊，清炖红烧都可以，全部都是大概是五条腿，也有可能是六条腿啊，因为是按克重来的啊。呃 多炖会儿，宝宝们，普通锅的话炖个两个小时那里，高压锅炖一个半小时那里，多炖会儿，小火慢炖啊。我说一个半小时，你也可以到两个小时去炖啊。<对>多两个小时，你也可以到三个小时去炖啊。这个东西就是越炖越烂乎，炖的汤还好喝啊。对，两千单没有了，再加五百单。五百单加好了可以盘了，给力！喜欢吃羊肉，很多人都爱吃羊肉。人家说羊肉可能有点膻味的话。 就不太爱吃，对不对？对咱们家是内蒙古锡林郭勒四到六月的小羔羊，不是那个不是慢羊羊啊，不是那个老山羊，所以说没有膻味的，你放心吃啊。是的，而且今天付款成功的，给大家发顺丰和京东快递，宝宝们买回去清炖、红烧、麻辣火锅，或者是现在天气热了，做一个烧烤都合适的，宝宝们。嗯，对。两千五百单没有了，两千五百单了。对。我的妈，来提库存吧。 你看，用砂锅小火慢炖，巨好吃是吧？这个真的好吃，我女儿很爱吃，是不是？反正吃真的好吃。啊。对，咱用的是内蒙古锡林郭勒四到六个月的小羔羊，肉质很嫩，没有膻味，宝宝们。而且咱这个都是羊前腿，全部都是羊前腿，宝宝们。它这个主打<罗>的就是菠萝蜜干没有收到，联系店员客服啊。羊前腿主打的就是一个肉厚骨头小，带骨分啊，贼好吃。